近日，门诊接诊了一名坐着站不起来的患者，男子一副可忧他的样子，被家人推着轮椅来到诊室，家属疑惑，医生，这是不是双下肢无力呢？双下肢无力最常见的原因是脑血管疾病，是指任何原因引起的出血或者堵塞脑血管引起疾病，其中最常见的就是我们熟悉的脑卒中，也就是我们老百姓俗称的脑中风。在我国，每年新发的脑卒中就有上百万人，已经成为人口死亡的主要原因。脑卒中的发病有年轻化的趋势，男性多于女性，主要发生于高血压、吸烟、酗酒、肥胖、糖尿病等有高危因素的人群中。一旦发病，如果救治不及时，患者往往会出现偏瘫、半身不遂等，严重影响患者生活质量。所以脑血管疾病的预防就显得极为重要，规律服用降压药，把血压控制在正常范围内，预防心脏疾病，尤其是心房颤动患者，要积极抗凝，预防血栓形成，堵塞脑血管，造成脑梗死，规律控制糖尿病、血脂，戒烟、戒酒，控制体重，适当锻炼以及合理饮食。如果不幸一旦发病，必须立刻前往医院治疗，因为时间决定着患者的治疗方式，决定着患者能否痊愈，决定着患者以后的生活质量。其次是颈椎病，有的人就会有疑问了，为什么有的人以及生活中见到的颈椎病病人并不会有双下肢无力的表现？其实很简单，因为颈椎病有好几种容易引起双下肢无力的是脊髓型颈椎病，患者往往会有双下肢无力感觉障碍，比如走路像菜棉花，走路不稳，随时都有可能瘫倒，有的甚至伴有小便障碍，这时候一定要去医院了，否则可能会导致瘫痪。再次是腰椎间盘突出，腰椎间盘突出的患者往往会有腰背痛，除此以外，如果突出的腰椎间盘压迫到了脊神经，患者会表现为双下肢的麻木感，双下肢无力，这时候也要去医院做检查，千万不要自己去按摩，因为很多按摩店并没有真正的资质，好多都是社会人，他们并不懂哪些病可以按摩，哪些不可以按摩，强行按摩很容易加重腰椎损伤。除了以上疾病原因，其他还有比如低钾血症、脑积水、脊髓炎等也可引起双下肢无力。总之，出现双下肢无力，要积极去医院就诊，以免耽误病情。上述患者正是因脊髓型颈椎病引起的双下肢无力。文中配图均为资料图，仅供参考。作者：齐玉，医学硕士。